日下，我有美绸缎，藏有美绸藏，豆大的雨点往我身上打呀，一呀一的嘞，淋湿了大红袄，吹落了一枝花，胭脂和香粉变成红笔吧。一只鸭吓坏了背后的小娃娃呀，一点一点嘞，哎呀！大家认不认得到那是啥子花儿啦？以前爷爷在的时候，记得才种了几窝儿，现在一哈你看，好多哟。这过两天回大乡的时候，必须要给他顺几朵回去。这顺的不是花儿的，顺的是对爷爷的那份思念，已经离开我们将近十年了。一回到老家，看到屋头的一草一木，都会想起他老人家。